连续好几天我们讨论包括这个 G20 的问题，现在是 IPAC 嘛，那我们要先还原一个大家最近在国际上非常热的，就是有没有这个杜鲁道跟这个习近平呢，我们看到在 G20 的场上这个会面，但这个影片意外的流出啊，虽然时间不长但信息量很大，昨天我们有详细讨论，今天有更进步的讯息告诉你，天哪，原来杜鲁道跟记者讲了这些，难怪习近平会这么生气，到底他跟记者泄露了什么呢？这个我稍后告诉你为什么，因为我刚刚收到一个最新的消息，我们辣晚报的机动性反应力向来很强，我们先来讨论这个最新消息哦。记不记得这个G20 当中中澳破冰，中澳澳洲跟中国大陆的关系最近很糟，但是呢在G20 当中两国元首五年来第一次面对面坐下来谈，被形容是很难得的破冰，是不是跟破冰之后有关呢？这个澳洲总理就说CPTPP 是给什么公认的国家参与，公认的国家，那是在讲什么？讲我们台湾吗？就是你不支持台湾咯，那这个是附和大陆的这个口径吗？哇，跟这个习近平谈完之后态度立刻变化，这到底怎么回事呢？这是一个最新的消息哦，熊腾腾刚出炉的哦。那另外呢，我们的外交部当然外交部也有反应，外交部呢要求要澄清啊。那外交部发言人这个欧江安呢下午跟中央社记者讲，外交部透过台湾驻澳代表处啊，还有澳洲的驻台相关机构，已经向澳洲政府要求要澄清，避免外界误解啊。大千你怎么来看呢？当然大家一定会把它跟这个中澳之间的这个在 G20 这个见面这件事情联想到一块嘛，只是没有想到来得这么快啊。的确，因为澳洲总理在前一段时间换人了嘛，他原本的总理应该是 Morrison 吧。Morrison 跟这个美国的关系相对来说比较好，那么他也是紧密的跟美国绑在一起来围堵中国大陆的。但是因为澳洲后来的大选总理换人之后，其实很多这个美国的盟国在这个政权轮替哦，或者是领导人换人之后，他们原本的这些立场都会有一些调整哦。所以其实澳洲总理做这样的一个公开的谈话，某种程度也并不令人意外，因为澳洲一路跟美国走下去，所受到损失的是澳洲自己的经济利益嘛。过去长久以来，澳洲跟中国大陆的经贸往来是很密切的，讲更直白一点，就是澳洲从中国大陆那边也赚了很多钱。那么现在跟着美国能不能够得到同等的好处，还是他应该要维持一些弹性的路线？现在显然看起来新任的澳洲总理不会这个萧规曹随走过去的路。那么欧江安说澳洲有澄清欢迎我加入的立场不变，这是我们看到这个外交部的说辞。但是我好奇的问题是，这种在大街上这个拒绝，然后在小路上跟你接受，这样的讲法是没有意义的了。如果今天澳洲真的要做澄清，就公开来做澄清。对，因为刚刚那句话是他在 IPAC， 澳洲总理在 IPAC 针对当地媒体询问的时候讲这句话，在 IPAC 公然讲对啊，他在公开场合讲了这句话。如果今天外交部告诉我们澳洲有澄清，那么就拿出澳洲公开澄清的讯息让我们看到。谁澄清？对，谁澄清？在哪里澄清？怎么澄清？对，你就算发个新闻稿，也要有个稿子啊。所以现在显然就是外交部就是这种唾面自干了，我就自己阿 Q 精神，自己掰了个理由说哦，他有澄清。也许对方的澄清并不是真的公开的，或者是正式的澄清，但是外交部也只能用这种办法来下台了，否则他没什么办法下台哦。那你看到了澳洲之外，其实事实上美国的很多盟邦的立场都开始松动了，包含像日本是跟着美国走的最密切的小老弟可是岸田文雄一直很想跟习近平见面，那你更不要讲南韩了，南韩的尹锡悦连那个拜登那张老脸该往哪里放这种话都讲出来了，所以尹锡悦显然他心中也有另有盘算。然后你看到了德国的肖兹，看到了法国的马克宏，连意大利新当选的这个总理这个女总理，她的立场也有所调整。所以从欧盟的立场开始松动，从 APEC 这个东南亚国协的立场松动，那你更不要讲长久以来的沙烏地阿拉伯的国家就不是挺美，所以美国原本要营造的这个全球同盟的这样的一个态势，在这么短的时间之内就被裂解掉了。我相信这也是大出
外界的这个意料之外的事情。对，确实，我给大家补充一下哈，我们这个台湾呢是在去年9月22号正式向这个 CPTPP 的这个协会哈存放国，就是纽西兰递交我们的这个申请函啊。但是现在澳洲这个总理，我们看到他是在 APEC 接受记者询问的时候就讲了这一句话啊，只有受承认的国家可以加入，而且大报都登了，对不对？大报都登了，对啊。所以难怪外交部跳起来，外交部现在应该是一个头两个大嘛啊！确实，他说这个澳洲是有澄清啥，那是大清讲得很好，什么样的方式澄清？在哪里？谁说的？在哪里？对不对啊？哎，你去看这个是多大的报纸，这 ABC 哎、欸，哇 ，ABC 都登了，天哪！直接讲哎，那是澳洲总理耶，公开讲。是啊，他就直接这样写，再清楚不过了，对不对？澳洲不可能支持台湾参加 CPTPP， 写这么清楚。嗯嗯，对。所以这个要澄清就要公开澄清，至少要透过澳大利亚的外交部，不能够只是台湾外交部单方面澄清，对不对？好，那这个事情因为刚刚传出之后大概还会再继续发酵，我们就来看看外交部拿不拿得出澳洲澄清的一些确实的一些讯息给大家看。来，导播回到我们的这个加拿大，好，我们就来看这个，当然是影片我们昨天那一题有这个完整播出，大家如果好奇的话要记得上去补课，好不好？记不记得就是11月16号的时候，这个习近平跟加拿大总理杜鲁道在场边两个人站着，不是一个非常非常正式的一个场合，两个人站着见面了然后两个人就讲了一些话，但是呢意外的影片流出啊，以前的操作来讲，通常这样场边里面的就很轻松的会面是不会被看到的，尤其是大陆领导人通常不会有这种性情的一些展现，但是这个呢影片真的是很难得习近平当时说，我们讨论的所有内容被泄露到报纸不合适，意思就是说我之前跟你讲的你怎么可以告诉报纸记者呢，对不对？我们不是这样进行的，如果有诚心嘛就应该互相尊重嘛然后要不然这个结果就不好说了，不好说是大陆很习惯的用语嘛就是否定的比较委婉的一个说法。那当然这个杜鲁道有一直解释了什么自由开放诚实的对话啊，会持续这样做啊，持续有建设性的合作啊等等之类的。那只看到呢习近平在影片当中好像一副就是很想走就是很想赶快结束这场对话，但还是很有礼貌很有风度的握手把手伸出来握了一下之后呢，他讲创造条件，要创造条件。好，那当然呢很重要的，习近平在抱怨这个杜鲁道为什么要把内容泄露给报纸，杜鲁道到底泄露了什么，我们仔细来看一下这个11月15号嘛，习近平跟杜鲁道其实没有安排正式的会晤，两个人是在人群当中短暂交谈，据说大概有10分钟左右。但是加拿大总理府呢，后来就对外发布了现场的照片跟对话内容。注意这不是一个正式的会晤就是一个场边中的短暂交谈。但是加拿大总理府用这个讯息的方式把它发出去了照片也有，对话内容也有，包括什么呢？加拿大的 CBC 引述了总理府公布的内容，包括杜鲁道告诉习近平，就这个中国情报人员涉嫌干预2019年加拿大选举表达关切还有加拿大媒体报道呢，北京涉嫌在这次选举中暗地支持11名参选人，同时就12月份的联合国的生物多样性公约呢，这个的会议，还有中国在气候变迁方面的重要性向习近平施压。这个会议呢原本是在中国昆明举行，那今年呢我们看到决定改到加拿大去举行，但是仍然由中国去担任主席国那对此呢我们看到并没有这个特别在大陆方面特别有所澄清。所以我先问一下这个大千，你怎么看待泄露这件事情，你觉得在国际礼仪上怎么看？双方不是一个正式的会晤嘛？11月15号，加拿大其实因为孟晚舟事件跟大陆之间一直关系还是不太好，所以在习近平正式会晤的名单当中是没有加拿大，但是可能基于某种善意，两个人还是非正式的在人群中交谈，时间据说是10分钟这种东西可以把它泄露给媒体吗？而且是由总统府用声明稿跟公开稿的方式出去的，而且我认为习近平当然有资格愤怒那么愤怒的原因是，显然现在杜鲁道就利用习近平展示了他的魄力，展示了他利用了机会跟中国大陆表达了抗议跟不满嘛。你照总理府现在所公布的这个讯息，看起来好像是两个人很正式的进行了会面，然后呢，杜鲁道很勇敢的讲出了这些问题，然后向习近平表达了抗议对于过去这些做法，中国大陆都有问题。
所以他等于是这个消费了习近平，对，然后来进行自己国内的大内宣跟国际上的宣扬，所以如果任何一个人当习近平都会不爽的，因为这不是一个正常的正式的这个面对面的会面的场合。因为正式的面对面的会面是这样子，就你可以讲你的不爽，我也可以讲我的不爽，所以彼此都会讲出彼此对对方有一些事情是不同意见立场不同的地方。但是问题是现在不是，现在是一个这个公开的场合，你见了面就是握手寒暄打了个招呼几句，到底这十分钟能不能讲这么多话，这都是一个问题。科普一下，水神呢跟病毒呢还有细菌在打架的时候呢会变成什么，变成水，没有残留任何的污染性，那一天使用个百至千次其实也不会伤到你的皮肤，那家里有小孩的孕妇的都可以很适用。哪里买得到水神生成机，请上快点购输入我的推荐代码就会有折扣哦。